各位同学，大家好。昨天说到，积德雷公里面引用的《了凡四训》，我们说到随缘即众啊。救人为己。那么今天接着呢，底下一条啊，是心见大利。凡是有益于社会、有利益于众生的，这个都是真实的利益。而什么叫做大利呢？这个与前面救人为己有密切的关系。换一句话说，能够救济众生的危机是大利，能够防范种种灾害的那是大利了。帮助众生一定要懂得防患于未然，如何才真正懂得防患？这要智慧，要丰富的学识啊，于是我们就能想到，教育才是最大的利益。从它的成果上来看，在中国古代，孔老夫子以平民的身份来办教育，虽然自己一生在物质生活上过的是相当清贫的生活，他做的是真正的好事，不但影响当代，影响历史，一直到今天，它的影响力还存在，不但没有消失啊，看样子逐渐逐渐还会扩大。诸位想想，什么样的利益能够影响到千年万世？再也看不到了，只有教育才能产生这样深远的影响。在古印度，释迦牟尼佛是个好榜样，也是从事于社会教育工作，孔子跟佛陀做的是同样的一桩事情，影响力同样的不可思议。
因为这一桩事情，真正能够帮助人断恶修善、破迷开悟，就能够免除众生一切灾难。天灾人祸都能够避免。人为的灾难说可以避免，大家会点头，会相信。说自然的灾难，我们中国人讲天灾也能避免吗？佛家说可以。为什么呢？因报随着正报转了。人心端正，行为端正，我们的生活环境呢，也跟着端正。这个就是说明，天灾会随着人心而产生变化的。众生不明白这个道理，心里面思维的是恶念，造作的是恶行，就会感召许许多多的天灾人祸。所以要令一切众生离苦得乐，唯一的办法就是帮助众生破迷开悟。于是我们晓得心间大利，最重要的是教育，而这个教育我们也要用外国人的话来说，这世人常常迷信，这外国的月亮圆70年代，英国汤恩比博士说，能够解决21世纪问题的，只有大乘佛法跟孔孟的学说。外国人讲的，我们从这里就体会到了，唯有佛陀的教育与儒家的教育能够建立帮助一切苦难众生最大的利益。谁去做呢？觉悟的人要去做啊！没有能力做，有几个志同道合想学的，教3个人，教5个人，教10个8个，都行啊。只要自己真正明白了，全心全力去做，绝不求名闻利养，决定不求自私自利，我们要知道啊，释迦牟尼佛当年在鹿野园也就教5个人了，从5比丘起家的，
真正是与人为善嘛，真正是成人之美嘛，自然呢有一些志同道合的来一起学习。所以世尊当年这个教化人数逐渐呢越来越多，我们在经典上读到啊，1255人。这个是世尊教学，学生最盛的时候，有这么多。我们看看，在中国历代祖师的教学，都是我们最好的榜样。教学的场所没有一定，要建一个道场，建一个学校才能教学，太迟了，来不及了。随时随处热心的教导，至于建道场、建学校，随缘。真正明白人，真正觉悟的人，无不是一生之中随缘度日，所以他的心情清净自在，这一点很重要。稍稍有一丝毫攀缘的心，有一丝毫自私自利的心，你就有忧虑。诸位要知道，忧虑是造业，极其微细的念头都造业了。不带行为呀，我们在前面念过，魏忠达的故事，极其微细的念头已经造业了，必须把自私自利的念头从根拔除。纯粹只有一个利益众生的念头，利益社会的念头，这样才好。我们的修学在这一生才有成就。将来走的时候，往生的时候，才自在，才潇洒，自己真正做得了主宰呀。我们要懂这个道理啊。那么这什么叫大理，要明了。第七个是舍财作福，世间人没有不喜欢财富的，对于财富这桩事情总是觉得越多越好啊，没有厌足之时啊。财集在那个地方，要不知道去用它，那就造业了。
就是罪过。今天这个世界还有许许多多地方，一些人民在饥饿的边缘上啊，得不到衣食，我们这里偏偏在汲取啊，让别人在挨饿，你说你这个是修的是福还是修的是恶呢？财货，古圣先贤教导我们要流通啊，才能够利益一切众生。所以财决定不能急，用完了好啊，用完了没有了是最好，没有什么清净了，没事了，你说那个多自在呢？财用是因果，愈舍愈多，越多越要舍，所以舍得这两个字的意思，我们一定要明了。这两个字有两重意思在，第一个是讲因果，舍财是因，得财是果报，可是财得了之后呢，还要舍，要把你所得到的也舍掉，你智慧就开了。所以舍法得聪明智慧呀。舍什么得什么，因果报应丝毫不爽啊。所以诸佛菩萨为我们做种种示现，示现里面最多的最清晰的就是布施，就是舍。在华严经第六回向章里面，十回向品第六回向这一章里面，我们看看没有一样不是。样样都能实现，学得干干净净，那叫佛，那叫菩萨，那叫真正彻底觉悟的人啊。迷人患得患失，生活很可怜的，一生生活在得失这个圈圈里面，你说多可怜。佛菩萨得失的念头没有了，念念只为一切众生，所以我常说，帮助一切众生，为一切众生服务，可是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你还没有放下，你还没有舍弃，
你所修的是世间的福报，出不了六道轮回。如果你把四相舍掉了，像《金刚经》上讲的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发心为一切众生服务，无条件的帮助一切苦难众生，这是除世间的大圣，这个人就是佛菩萨。无论他所示现的身份是男女老少啊，是哪一种行业，都是菩萨化身的。要懂得了舍财作福啊，财不可以急呀，不要怕了。哎呀，我的财都舍掉了，我明天生活怎么办呢？明天生活比今天更好，但你不相信嘛，有什么办法呢？你要懂得这个道理，要知道怎样去做法。第八条是护持正法。正跟邪是对立的，在佛法里的标准，要是跟宇宙人生真相相应，就叫正法；与事实真相相违背，就是邪法。可是这个事实真相不好懂啊，一切大乘经论里面所说的都是宇宙人生事实真相，要常常读诵啊。事虽然复杂，也有纲领，也有头绪可循。金刚经是中国人最喜爱的一部经典，言简意赅呀，便于受持读诵，所以人人喜欢，家喻户晓。金刚经上告诉我们，事实真相是什么呢？真相是没有四相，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那是事实真相。你要是执着人、我、众生、寿者，那就错了。错误的思想、错误的见解，就是一切偏邪的根源。佛告诉我们事实真相是梦幻泡影，现象的存在是如露亦如电，你要把它参透啊，你真正把它搞清楚搞明白了，你就得大自在了。为什么？理明白了，理明白心就安了。我们常说心安理得，心为什么安呢？道理清楚了吗？搞明白了吗？心经上一开端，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那个行是行是生活行为呀，生活行为在甚深智慧之中。我们换一句话说，
菩萨过的生活是高度智慧的生活，就是《心经》第一句的意思啊，过着高度智慧的生活。所以照见五蕴皆空，这是通达明了宇宙人生的真相。下面呢，度一切苦厄。世间人生活有苦啊，有灾有难，佛菩萨没有苦，没有灾，没有难。那么由此可知，苦痛灾难是从迷惑里面生出来的。自在真乐是从觉悟里面得来的。从这个地方我们就能够体会到护持正法了，正确的概念。这一句意思很深，我们必须要多用一点时间来说明。对我们生活处事待人接物修行正果有很大的关系。今天时间到了，明天我继续再跟诸位讲护持正法。